女孩震惊地发现，来参加派对的好友好似被性侵了，并且身后的大衣满是血迹。随后她就被急救人员带走了。殊不知这才是噩梦的开始。而很快医生宣布女孩已死亡。接着法医解剖发现，死者凯特琳下体有轻微撕裂，是猛烈性行为造成的，可判断不出是死前还是死后被强奸的，并且还在体内找到了液体，但却不是体液。警察不由得疑惑，难道是安全套润滑剂？不料液体竟是蓝色的，上面还有一些微粒，一时分辨不出是什么。警察也只好催促加紧分析。而此时他们又得知，其实没人喜欢凯特琳，原因简直震碎三观。原来他曾发布了一份屁友名单，一共32页文稿 documenting the 15 dudes she slept with in the last 3 years. With their names, photos, pros and cons in the sack, and a bar graph of penis size. You're expecting a pie chart? 而这原本只是凯特琳的恶搞，发给朋友看的，哪知却被损友发到了网上，然后他就被仇恨邮件淹没了，好友也纷纷取关了他，同时也被公司解雇了。可奇怪的是，凯特琳已经众叛亲离，怎么会去参加一个以前好友都在的派对？而针对这个疑问，警察则调出了派对请柬，和凯特琳的名单对比后发现，有好几个屁友都在派对上。由于他们痛恨凯特琳，所以作案的嫌疑也最大。随后警察决定先去审问他们，可1号男生也不知是谁邀请的凯特琳，但警察显然不相信，还话里话外暗示就是他。结果1号解释自己并未因名单生气，不料警察一问他说你完事后就立马入睡，你不生气？哪知男生竟兴奋地反驳，凯特琳还说我的最大，我因此被好多小妞加好友呢。而2号也不承认，不料警察立马拿出了名单，上面写着凯特琳在暗室里勾引了他。可惜2号发射的焦距太短，哪知男孩立即反驳他撒谎，但警察不信，强行推测2号恼羞成怒，所以邀请凯特琳来派对，然后教训了他。然而2号自称根本不知凯特琳在派对上，我一直在忙着拍照，并且还拿出手机让检查照片上的时间水印，结果他还真没说谎。至于3号也是对警察没有好脸色，也声称不知谁邀请的凯特琳。于是警察又拿出了名单，上面凯特琳称已经暗恋他1年了，最后终于成功拿下。可惜的是3号有一个固定的女友。而一听这话，急得3号赶紧解释，我俩一直是纯洁的同事，那次只是喝多了酒而已。但警察却猜测凯特琳透露了你外遇，所以你就报复他。不料男孩立马声明我们没对他做什么，哪知警察却听出了我们2字，3号只好承认是我和女友。于是警方敏锐地觉察到女友有嫌疑，就把她请到了派出所。可女孩虽然承认痛恨凯特琳，但却否认伤害了她。不料警方早已获取了女友的手机短信，明显就是她对凯特琳发出的邀请。而面对铁证，女友吓得嘴唇都哆嗦起来了。最后在警察的严刑拷问下，终于不得不承认了一切，但坚称只是想让凯特琳出洋相，没想杀死她。She went to throw her coat in the bedroom, and I followed her. We argued, and I grabbed her, and her shirt ripped. Then I shoved her, and her head broke the mirror. And when I saw blood, I panicked. I threw her on the bed so people would think she was drunk. Then you sodomized her because she screwed your boyfriend? 对此女孩却是大喊冤枉，表示我只是推了她，但这话连狗都不信。可是警察却信了，于是他们又开始研究起派对上的男生，试图找出那个强奸犯。可谁知就在这时，法医突然锁定了凶手。原来他终于化验出了死者体内的液体，竟是除颤器的导电胶，还有医用乳胶手套的硅粉。这下终于明白了，强奸犯竟是急救人员。紧接着警察就分析起了2名急救人员，年纪大的叫麦克，曾获得过无数表彰，因此应该是清清白白。可他的搭档克拉克就不同了，他的女友曾报案被他抢过，但巡警赶到后女友又改口了。而第2年克拉克又被起诉，原因是一名出车祸的女士坐在救护车后面，他伸手碰了对方的下体，却借口车子太颠簸了。因此这么看来克拉克的嫌疑很大，但大队长也很谨慎，叮嘱在立案前要小心调查，毕竟他们还是我们的兄弟。随后警察就来找上了2名急救人员，假装是例行询问，想知道那天凯特琳在车上说了什么没，有没有提到强奸犯的名字。不料克拉克却转头问麦克，你不是在后面照顾他吗？结果麦克表示什么也没说。警察当然不信，就想查看当天的记录表，可克拉克却找借口拒绝了。然后俩人就紧急出任务去了，而警察也不好打草惊蛇，只能任由他们离开。但是俩人已看出他们撒谎了，麦克明显是在替克拉克打掩护，于是警察立马深入调查起了麦克。他们找出了俩人过去3周出任务的情况，而不久后同一地点就出现了盗窃，丢失了一堆值钱的东西，也就可以推断麦克盗窃，克拉克强奸，并且彼此掩护，俩人就是一对犯罪搭档。随后警方决定先攻破麦克，那样他就会出卖克拉克的。接着警察先来到了最近失窃的老夫妇家里，经过探听得知，老头因心脏病发才叫的急救，不料晚上就发现婚戒被偷了。可是麦克当然不承认偷了婚戒，于是警察质问老头是在前厅昏倒的，你干嘛去了礼屋？哪知麦克也不承认，但警察手里有证据，他们在卧室厕所里找到了麦克的一根下体毛，而5米外就是放戒指的地方。这下麦克无话可说了，但眼睛一转又假装才想起来，声称是老太太允许我进去的。 So that's your MO, huh? Wrong one, keeping your eyes open for booty along the way? Anybody looks at you funny, Tinta's right there to back your play, huh? Like you backed his when we came asking about Caitlin Lamarck?
We know he was in the back with her, not you. 而事已至此，麦克才想起求饶，警察当然不允许了。结果他又开始哭穷装可怜。然而警察恨他对搭档强奸视而不见，不成想麦克竟声称不知搭档在后面干嘛，他总是拉上窗帘。可哪知警察立即斥责你不知道的话就是大傻猫，如果知道就是共犯，所以你到底是什么？麦克当然选择做白痴了，接着就语无伦次起来，最后终于提到要将功补过了，而这正是警察等待的，当即要他咬出克拉克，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了。随后警察就在车里跟踪监听，由麦克诱惑搭档交代罪行。结果克拉克也许是太信任麦克了，也许是抓着他的把柄什么也不怕，竟坦然说出了自己犯的案。 That Caitlyn chick, she was real sweet. Really? It's better than the others? Oh, no, I'm not saying that. Cutie in the car wreck last week. She was a nice piece. Oh, yeah. Whoa. That blonde, that old deed, remember? Oh, yeah. That bitch even put up a bit of a fight. No, really? Nice. You know what, Mike? That's why you and I make a good team, right? We look out for each other. 殊不知麦克正在出卖他，而就在这时，克拉克突然看到警察来了。此时他还没意识到危险。Why are these clowns back? God, I don't know. Oh. 不过很快克拉克就知道了，因为警察向他展示了窃听器，他立马明白了，接着就扒开了麦克的衣服，果然自己被窃听了。不过克拉克却没选择屈服，而是迅速反应过来，砸碎玻璃，一个大跳就跳了出去。不愧是消防员，接着迅速冲进了救护车。警察赶到时，门已经紧锁了，只看到克拉克在慌乱翻找什么，而下一秒他们就明白了。克拉克竟找出了一支注射器，然后灌满空气，在警察的注视下，对着自己的脖子狠狠扎了进去，就这样结束了生命。他至死也不想被抓。就这样，凯特琳强奸被害案终于完全告破了。